接下来我们来证明一题，利用数学归纳法来证明，1平方加2平方加3平方一直加到 n 的平方，会等于6分之 n 乘以 n 加1乘以2n加1。好，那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公式，同学也要背起来啊。那我们来看看为什么它对呢？为什么它对呢？好，那刚才讲过，你数学归纳法要证明2个性质啊，有一个性质就是说，你要从某一个开始成立。那第二个性质呢，它就是说，如果n 等于 k 的时候成立，好，那么则 n 等于 k 加1的时候，那么原式我们也要把它写成原式的左边等于什么呢？然后慢慢也可以变成等于右边的形式，那也成立。好，那第一个就是说要从一开始，那一开始的话，它既然 n 等于属于 n， 那就是如果 n 等于1的话，第一个 n 等于1的时候，那我们看看它对不对？好，那左边呢就会等于1的平方就好，因为这个时候 n 等于1而已。好，那1的平方当然等于1啦。右边呢 n 用1带进去，那就1乘上1加1就是2啦，2乘以1再加1就是3啦。这个约掉也是1。所以你就会发现怎么样？左边就等于右边，左边等于右边，表示这个式子就成立。n 等于1的时候，这个式子成立。好，所以一开始有一个成立了，就是好像骨牌第一个把它推倒。那它的骨牌第一个推倒，会不会后面每一个都倒呢？就要看你这个骨牌抬的有没有很好。dk 如果倒 ，k 加1就会倒。如果有这样的性质，那你就会全部都倒。那这个也是一样 ，n 等于1是成立的。那如果你这个题目呢，它本身可以有一个性质呢，是 n 等于 k 的时候成立，则 n 等于 k 加1也会成立的话，那这样子依照 n 等于1成立 ，n 等于2就会成立 ，n 等于2成立，再 n 等于3就会成立，以此类推，就每个都成立了。好，那所以这里就要来用证明的这不是有一些同学若 n 等于 k 成立，在若 n 等于 k 加1成立，你都一直在若，你只假设它。并没有证明说它有这样的性质。那我们现在是要证明它有这样很好的性质。dk 个成立的话，后面那个就会成立。好 ，n 等于 k 成立，那这个地方通常我们会先把这个 n 等于 k 的时候写出来。所以这个地方通常我们会写一个，也就是说什么呢 ？n 等于 k 的时候，这个用 k 带进去就是1的平方加2的平方。加到 k 的平方，这个时候这个用 k 也会成立6分之 k 乘上 k 加1，再乘上2k 加1。好，这个时候这个是对的，这个时候是对的。好，那么我们说则 n 等于 k 加1的时候，k 加1的时候，好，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的左边是什么？左边就是这个就会变成1的平方加2的平方，一直加到 k 加1的平方。那我们说不要忘记，我们要用到第 k 个 n 等于 k 的时候，那 n 等于 k 呢，其实是1加到 k 平方，所以我们希望能够出现1加到 k 平方。那这个加到 k 加1平方，当然前面有1加 k 加到 k 平方。那利用 n 等于 k 的话，就是利用这个前面这个式子，这个式子就是它可以写成这个嘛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这个就马上把它换成这样了，就换成什么呢？6分之 k 乘上 k 加1，再乘上2k 加1了。那后面还有这个当然照抄喽，这个照抄。好，那你希望做到什么时候才会等于右边也成立呢？好，就是说你如果也可以写成这个 n 用 k 加1代。n 用 k 加1代，然后 k 加1加1，2乘 k 加1加1。如果写成这样，那就是也等于右边的形式，那就是也成立，也成立。好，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如果你可以写成这样，那当然这个要证明的。好，我们说要证明，所以你的目的地在这里，先了解你的目的地在哪里。好，从这里要到这里，它都有 k 加1嘛。
那这个有 k 加1，这个有 k 加1，可不可以提出来？可以。这个有一个6，我们通分一下，所以你可以变成什么？好，所以这个就变成了6分之，然后 k 加1提出来。好，那提出 k 加1以后，剩下的就是这两个啊 ，k 乘上2k 加1，把它乘开就是 2k 平方加 k， 这是 2k 平方加 k。好，然后呢，再来这个地方它也被提出分母6跟一个 k 加1，那这个会剩下6乘以 k 加1啊。这个提出一个 k 加1以后，会剩下6乘以 k 加1，乘开就是 6k 加6，所以这个地方要加上的是什么呢？6k 加6，好，6k 加6，好，那这个地方是一样的，对吧？是一样的。那这个地方它就会变成什么？2k 平方加 7k 加6，2k 平方加 7k 加6。好，那这个可不可以分解呢？好，那你把它分解一下。好 ，k， 然后一个2。一个2，一个3，好，那这样子不刚好？是不是刚好就是 7k？ 好，所以会有一个 k 加2，会有一个2k 加3，好，所以这个地方呢，它就会有一个 k 加2，是不是 k 加2？是吧？2k 再加2再加1，是不是 2k 加3？是不是一样？对吧？所以这两个是不是就会相等？好，就会相等。那当然，我们这个在写的时候，通常这个会。好，我稍微把它洗。好，这个通常会中间再多写一步，就是把这一步写出来。好，哪一步呢？就是6分之 k 加1，然后这个就是2k 加3，跟 k 加2， k 加2写在前面好了 ，k 加2跟2k 加3，好。会先把这一步写出来，然后6分之 k 加1一样 ，k 加2写成 k 加1再加1，2k 加3写成2括 k 加1再加1。好，那这个形式就跟它一样，所以它就等于右边的形式。所以当这个等于 k 加1，这个带 k 加1也会一样，也会等号成立，好，也会成立。好，那由这两个，好，由第1跟第2呢，我们好由数学归纳法知道哈。数学归纳法，好，那我们就知道所有的 n 属于 n， 那么原式都成立。好，看看这样有没有问题。